爱减尺准空的分解动作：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、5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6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一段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加4、5加6、7加8、3、2加3加4、5、6加7加8、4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二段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。第三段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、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4、2、3加4加5加6加7加8、5、2、3、4、5加6、7加8。跳藤步的连续步时，要将两脚同时踮起，以脚掌做快速交换移动。交换移动时，两脚之间的距离越短，移动速度越快，舞动感更强烈。第一拍点步，停第二拍。加拍时，两脚同时踮起，做快速交换移动。第五拍点步，停第六拍。加拍，结束。